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给大家介绍的是谢玉君小姐唱的《醉景辉》啊。在我们开始教唱之前呢，首先请容许岳云老师90度鞠躬，当当当当，感谢各位爱唱歌的好朋友相挺。好，我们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呢，订阅人数已经突破1000人哈，表示大家有看到岳云老师的努力啊，大家对岳云老师教唱的歌曲也还喜欢，谢谢你啊！岳云老师会持续的努力制作教唱更多我喜欢也让大家喜欢的歌曲来跟大家分享啊。今天要介绍这首歌呢是《醉景辉》，作词作曲是石国人啊，速度是95啦，1分钟96拍，就是怎样1、2、3、4、5、6、7拍，这样1分钟里面要打95下了啊，这是它的速度。来，那这个呢，E = C 就告诉我们这首歌是 C 大调。我们在钢琴的琴键上啊，钢琴的琴键上对不起哈，转不过去了哈。来找到 C 的这个键啊，把它这个 C 的键这个键按下去，这就是我们要唱哆了哈，哆瑞啊，这个隔壁瑞咪发嗦拉西啊的高音这里有哆，所以很好认。你看这2个黑黑的啊，这个是3个黑黑的，2个黑黑的左边这个弹下去，当当当啊。这就哆哆哆哆，那隔壁的呢？隔壁就唱瑞，那这个呢？这个是升哆啊，升哆就是升西或者是降瑞啊，这个是不是有那个我们爬楼梯的时候半楼的那个感觉？对嘛？你爬楼梯还没有到2楼的中间那个楼梯，是不是1楼的一半？是，那它就比2楼低，比1楼高，对，就是这样。所以这个是升西，或者我要说它是降低，比低还要低啊，但是比西高啊，就是这样子。好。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这个我们应该要会的乐理，好，来直接就来唱这个《醉景辉》来。第一个音是什么？拉，来哆西拉拉拉，节奏95来个拍开哈，拉拉咪瑞瑞咪瑞瑞咪咪嗦拉，拉拉咪瑞瑞咪瑞瑞咪咪嗦拉。想着你的美，心哪在落雪，想着你的美丽啊，所以我会推一下，想着你的美，心哪在落雪，嗦拉咪拉嗦嗦拉嗦咪瑞咪2、3、4，嗦拉咪拉嗦嗦拉咪瑞嗦咪2、3、4，这个嗦咪呢哈，这还是嗦短短的啦，嗦咪那。对啊，嗦咪都唱这个字的时阵拄啊好，这拄啊2个音啊，刚刚好。这写谱的人是谁呀？给他拍拍手，真的是太厉害了。嗦拉咪拉嗦嗦嗦嗦拉嗦咪瑞嗦咪2、3、4，嗦拉咪拉嗦嗦拉嗦咪瑞嗦咪2、3、4，都袂出爱你的陷阱。都袂出爱你的陷阱，瑞瑞哆瑞拉嗦咪咪咪咪嗦嗦咪，瑞瑞哆咪拉嗦咪咪咪嗦嗦咪咪嗦嗦咪，这个对啊对，又是嗦咪哦哈，又是前短后长哈，请要注意。泪半落地，我伤心的手底。对啊，这个要这个像装饰音一样，这个好短啊，这个长一点的。泪半落地，我伤心的手底，瑞瑞咪瑞哆西西拉嗦拉2、3，瑞瑞咪瑞哆西西拉嗦拉2、3，眼睛的人为爱受罪，眼睛的人为爱受罪。想着你的美，心哪在落雪，
都袂出爱你的含情，山寺泪跋落地，我伤心的手底，缘真的人为爱受罪。好，来，我们暂停一下哈，有一点点事情要跟大家讨论一下，就是有很多老师呢会提醒你，同学这个字哈，装饰音你要注意，这个也要有装饰音哈，然后这个美哈，这个比如说那你啊要推一下哈，心那的落雪啊，这个得啊要短短的，这有一些很多的小技巧都提醒你，非常棒，非常棒。我只能再一次说非常棒，同学。问题是这么多重点要注意，你唱的时候你能注意到吗？光是眼到、口到、心到、手到，我都做不到了哦。那这么多要注意的地方，我的秘籍啊，我的乐谱上面写的密密麻麻，你都做得到吗？好，来跟大家报告，做不到的时候，第一就是要熟，先把它唱熟。一首歌如果不熟，什么都遑论啊！节奏要熟，歌词要熟，哪里要换气，要换大、换多、换少，你都要熟啊！唱它个20-30遍，让它很熟啊！好，同学说老师，这首歌要唱20-30遍，不是啦，同学，我给你报告，如果你这首歌从头唱到尾，只有2-3句不熟，那2-3句唱它个20-30遍，一定要把它搞熟，其他的地方呢，从头到尾连起来唱。但是不要从头到尾唱了20-30遍，结果这一句还是不熟，那就损失大了。先把不熟的那几句练熟，再来整个的练再来整个的，这样才够不然哪里时间够呢？对不对？那第一要熟熟了之后呢，换气你要注意，咬字更要注意来。想到你的美，后面有 A， 心那的落雪 A 要收尾音，都袂出爱你的含情A 也是 A， 泪跋落地，我伤心的手底，心里有闭口无？有，敢若这些物件咱都已经做袂交文啊。给你太多技巧，你做得到吗？我不是要求大家不要做，而是事有轻重缓急。第一就是爱唱我先，所以最紧急的就要唱熟，多唱几遍让它熟，再来讲究这些小细节。来，咱按下泪跋落地，我伤心的手底，缘真的人为爱受罪。2、3，继续。啦哆啦哆瑞咪瑞瑞咪咪哆啦，啦哆啦哆瑞咪2瑞瑞咪咪哆啦，目屎来团话，讲出这一切，目屎来团话，讲出这一切。同学，你有没有发现，只要是长音、尾音，我都要收对，这就是我说的要够熟。喂，要收这一切要收，对不对？这个我们要养成好习惯，尾音记得要收不要唱过就较算啦，袂使，安尼就无够优秀啦。来继续。拉咪拉嗦嗦拉嗦瑞咪，瑞半拍咪半拍，这个瑞咪跟这个含正这个不一样哦。他3/4，他3/4，他1/4，他们只有1拍，可是他自己就半拍半拍来，拉咪拉嗦嗦拉嗦瑞咪3、4，拉咪拉嗦嗦拉嗦瑞咪3、4，你的心里开不愿回半拍这个半拍，你的心里开不愿回。来，继续。Re re mi re do re so so la so mi re re mi re do re so so la so mi。唱歌只是说话的延续，对不对？对，所以这个第，我用它的是不是两音？是，所以你唱这个，这是啥？装饰音，一定。我停了这么久是在重要，让你注意，一定要唱出来来，
一杯想是茶，三暝水袂退，水袂退。哦哟，一杯茶啉到三暝都水袂退，你看这杯茶偌重要啦！一杯想是茶，三暝水袂退，水这个水一定要唱出装饰音来。一杯想是茶，三暝水袂退，瑞瑞咪瑞哆西西哆西啦，瑞瑞咪瑞哆西西哆西啦。当初的情话飞去地，当初的情话飞去地。一杯想是茶，三暝水袂退，当初的情话飞去地。啦啦啦哆西啦嗦嗦嗦啦嗦咪，啦啦啦哆西啦嗦嗦嗦啦嗦咪，凋零的花啊为情伤正多，凋零的花啊为情伤正多，啦啦。这个拉哆啊，拉哆这又跟前面这个一样了啊，要前短后长。拉哆西拉嗦嗦嗦啦嗦嗦咪，拉哆西拉嗦嗦嗦啦嗦嗦咪，我无一份真心来做伙，我无一份真心来做伙。哇，很短啊，这个无呢，请加个装饰音。无是不是两音？对，所以我要加装饰音。我无一份真心来做伙。这个这个地方要拉哆要唱3个音，所以请务必要 hold 住，没有 hold 住这么快的音没办法唱啊，请要 hold 住了。来这里啊，凋零的花啊，为情伤正多，我无一份真心来做伙。有没有 hold 住？有hold 住还不习惯，没关系，再来练习一次。凋零的花啊，真心为情伤正多，我无一份真心来做伙。啦啦啦哆西啦嗦嗦啦嗦啦，啦啦啦哆西啦嗦嗦啦嗦啦，多情的花啊，伤心孤单飞。啦啦啦哆西啦嗦嗦啦嗦啦，多情的花啊，伤心孤单飞，啦孤单飞。来，过一摆。这个不熟的地方唱起来会怪怪的时候，就像我这样子，把谱再唱一下啊，然后呢再来唱词就对了哈。啦啦啦哆西啦嗦嗦啦嗦啦，过一摆。啦啦啦哆西啦嗦嗦啦嗦啦，过一摆。多情的花啊，伤心孤单飞。多情的花啊，伤心孤单飞。瑞哆瑞咪嗦嗦哆西啦，哆西哆西啦啦，哆西哆西啦啦，瑞哆瑞咪嗦嗦哆西哆西啦啦。这个西哆西，我们唱谱，所以3个音呐。那我们等一下唱歌词呢溜滑梯转一下就过去了，所以没有问题。瑞哆瑞咪嗦嗦哆西哆西啦啦。无缘的人，今后再会，再会，再会，再重一点点啊！这个一回就轻一点，然后就过去了哈。无缘的人，今后再会，多情的花啊，伤心孤单那孤单飞。哎呀，又忘记了，再来一次。多情的花啊，伤心孤单飞，无缘的人今后再会。凋零的花啊，为情伤正多，我无一份真心来做伙。
多情的花啊，伤心孤单飞，无缘了的人今后再会。好，这就是今天为大家介绍的水晶花，您还喜欢吗？还期待下次再讲会，拜拜。